各位观众，大家好。今天雨比昨天增多了，明天还会更多，后天才会比较少一点。今天各地方的风浪都增强了，明后2天还会再增强。温度方面呢，那么这2天反而会稍升一点，要等到明天晚上才会往下降。我们看看这个变化。首先，我们可以看到我们的西南边，这个呢就是台风17号的台风，它的外围环流的云层呢，我们可以看到东边非常之多，有部分呢高云是往东北跑，低云呢是往我们这个地方跑。那么这个当然就造成东边的下雨，北边这条有封面云带，它会往东边移，也会加到我们这个地方，所以说明天我们的雨呢会比较多一点。我们再来看看台风，台风现在在这个地方，明天、后天这2天呢走得非常的慢，都是在我们的西南边这样走，距离我们呢不到700公里，一直要等到礼拜5的下午以后才开始往西边走过去。所以说在这一段时间的时候，它的外围云层呢对我们来讲影响是比较大的，所以呢雨呢也会比较多在这一段时间。我们看一下，首先我们看到这是今天我们的下雨的情况，明天呢南边还会雨还更多，北边也会比较多，中部山区也都会有一点，后天呢也会有，但是会慢慢的缓和，到后天的晚上雨呢就会比较少了。另外海面风浪我们说增大了，我们再来看看明后2天的风浪还会增大，因为呢除了台风外围云层以外，还有呢东北风也加下来。我们看看，这是明天24小时的风浪预报，我们这边超过3公尺的浪高。等到48小时，也就在后天的话，这是超过4公尺的浪高。我们看到北边东北风下来，再加上台风加在一起，风浪是最大的。也是到礼拜5呢，它开始离开以后呢，我们的风浪才会比较减少。当然，这个风浪除了海上风浪、沿海会有强的风浪以外，陆地上也会有强风，在明后2天特别注意。我们再来看看它的变化，天气图上。天气图上，我们看台风在这里，那么这边高压它会往南边移下来的，礼拜4就开始移下来了。那么移下来，那么当然就风力就增大。到了礼拜5呢，冷空气下来，干空气下来，所以说礼拜5呢，我们的雨呢就会减少的。最后，我们还是提醒大家，第一个要注意到强风。第二个注意，明后2天雨会比较大一点，然后呢，礼拜4晚上开始温度下降，礼拜5以后呢，早晚都会稍微有一点冷的今天的气象。